吧，八爪鱼是个好的。哇，这么大大长腿啊！只要你喜欢吃啊，我每天我都做给你吃。太香了！哇，小两口又做这么一锅海鲜啊！这一锅海鲜得不少钱吧？大姐啊，哪有啊？咱们住在海边，一包海鲜啊才几块钱呢。那行，赶紧给我来200块钱的。200块钱呢，一张都用不了。等一下我要找你呢，听我来给你介绍介绍啊，太香了。来，老公啊，先别吃了，给大姐介绍介绍。好嘞，好嘞。来，大姐啊，给您介绍介绍啊。好吃好吃。这个啊是咱们家的扇贝肉，3包大个带黄扇贝肉，3包鱿鱼果，每包400克，2包深海章鱼须，2包无壳无泥沙的花甲肉，再来上2袋这样的称王肉。等一下，大姐啊，你是咱家粉丝吧？是的呀，我还给你点红心了呢。我再给您送上2只大澳鲍，一共14包，只需要2个9，还给您包邮呢。哇，这也太多了吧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